今天我们来保养哈雷戴纳路威。是就做个保养，就做保养，其他都买了。那其他那其他的给你检查一下。好。今天检查出来2个问题。你说。一个刹车油需要更换，前后刹车油，然后一个后刹车开关，就是你捏了它放回去那个灯呢，它不会灭掉。刹车油换去换一下呗。洗车，快洗哦！客户在这等。好嘞，谢谢老板。今天又是快乐又充实的一天。